柳丁的顶部再撒上些许的盐巴，放到电锅蒸15分钟，吃下柳丁果肉就可以治疗咳嗽。中医师表示，盐巴加柳丁有消炎消肿的功效，还能滋阴润肺。对于喉咙痛、像咳嗽或者是咳嗽没有痰的患者，都适用这个方法。但是也提醒，由于柳丁算是偏冷的水果，如果患者有拉肚子或是女生正在生理期期间，就不适用这个方法。咳了又咳 ，hold 不住的喉咙痒让人伤透脑筋。关于治疗咳嗽的方法，众说纷纭。枇杷、水梨。多吃柳丁，没错，治疗咳嗽的克星有一招，就是盐蒸柳丁。只要切开柳丁顶部，再撒上一点点盐巴，放进电锅蒸15分钟，吃下柳丁果肉就能治疗咳嗽。盐巴呢，它有消肿啊、消炎，跟一些比较有水分的水果，那又可以减轻这种发炎的反应，就消肿这样，所以它对刚开始的这个咳嗽是有帮助的。用水果来治咳的小偏方，还有橘子、柳丁、枣子、水梨，都能用相同方法来治疗，但得小心，如果喉咙有痰或是出现以下情况，就不建议。因为它的纤维质还蛮高的，所以如果你正在拉肚子，那或者是说你现在有月经的时候，那这个时候可能还是要小心一点。中医这招盐蒸柳丁尽管可以缓解咳嗽症状，不过站在西医的角度，只强调会补充维他命 C， 但还是建议如果咳得太严重，得尽快就医才能痊愈。记者袁子梁志祥台北报道。